李玉秋怒戳巴坎布脑袋一事在网络上传得沸沸扬扬，让很多人认识了这个名不见经传的申花球员，只是让大家认识的方式不太理想。现在大部分人想到李玉秋，大概想到的都会是他的人气不咋地，多路大咖，包括北京国安官方都对李玉秋进行了声讨，讨伐大军浩浩荡荡，迫于各方面的压力，李玉秋选择了在微博上发一封道歉信，内容如下。想了想看到国安官方微博都指责我，包括很多私信，毕竟是我曾经效力过的俱乐部，我觉得有必要说两句自己的心里话。首先我在国安待的两年很开心，也学到了不少东西，很感谢，私下跟他们关系都很好。对于昨晚对国安下半场对巴坎布的行为，首先是自己做的不对，很多人私信我为什么那么冲动，每场球都想去赢球，争强好胜的性格，上场了就要去拼命去珍惜。还原下那个场景吧，首先球出界了是我们的，他一开始佯装受伤，我想去快发界外球，他却突然不装了起来，跟我去抢这个球。作为本能反应，我也想去抢这个球，才做出了视频上的这些动作。这个视频却只做了后半段，没有前半段。要是我直接这个动作，不可能一人一张黄牌，肯定直接把我罚下去了。通过回放，我觉得动作是大了，只是处于本能反应，也不是刻意想干嘛。踢球从来没有刻意使坏想去废别人过，可能踢球风格就是这种，自身不足很多都需要去改正进步。球踢的不行，你们可以继续骂，开心就好。我来给大家解读一下。首先这就不是个事，我都没放在心上，但是这么多人都在指责我，我现在慌的一批，我该道歉了。看来昨晚上那个事我做错了，但是我是有原因的，我很希望球队赢球，我希望能在场上争分夺秒来帮助球队，但是北京那个巴坎布很坏，他先装作受伤了，我不管他去发球，他却又不装了，又来跟我抢球，不让我快点发，这怎么能行？为了球队的胜利，我不会容许他这么做。出于本能，我的双手无意识的就放到了巴坎布的头上，顺便摩擦了摩擦而已，这不是什么大事。而且你们观众光看这个了，纵观全局来看，这的确不严重，要不然裁判怎么会只给我一张黄牌就完事呢？裁判都没说啥，你们这啥急？这个犯规动作做的时候确实没多想，我就是放空自己，任由自己的身体随性发挥，结果就出事了。但是我真的不坏，我不是想真的废了他，我踢球就这个样，不针对巴坎布他一个人，我今后会把缺点都改一改，我踢得不好你们随便骂，反正我就这样，你们高兴就好，反正谁也管不着你们。尤其这最后一句话绝对的重点，大家自己领悟。